等我搬过去了，让你们看看我是怎么维护卫生的。嗯，玉米面条发多少？妈，你你留的是哪个玉米面条？小孩的，十三包老铁。哎呀，我这猪蹄儿啊，就是有点脱骨脱的过头了，要不然的话得特别好吃。 这个猪蹄今天炖的都脱骨脱烂了，都脱成这个了，火太大了，没掌握好火候，估计骨头都能吃。无美颜好看，对，你们对这个苹果相机无美颜可以看一下，很夸张的。已经快搬家了吗？嗯，四月十号。 今天四月二号嘛，妈妈。对，四月四号能搬吗？还有八天啊，能吗？办这么快？他房东说了，四月十号。四月十号人家那个人说。反正我快四月十号，我催催他，因为我上次一催他，他一急，他带她老公带了一堆工人搁那，要不然他还不开工呢。我打个电话，撒个娇，卖、那个萌，姐姐我受不了了，你给我搬个妆吧。啊，莹莹你别哭，别哭，别哭，行，我给你装，我给你装。 哎呀妈！这房东笑死我了。装好以后就开窗通风。嗯，他没有窗户、啊，他窗户是在老姐，他有窗户，他窗户不是在院外，是在院内。北京的房子都后边没窗户。后边没窗户，老姐说怎么没窗户？他们都那样说一个。嗯，对，没有后窗，没有后窗。你把全时候全窗，把下都给打开。不他给装空调吗？他装两个空调。 因为因为墙上的空调一般都不拆走的，我想买个立体的，立体的还得要打个眼儿。买、啊、如果要立体的空调，我最后走的时候交房证我能拿走吗？外机也墙上，嗯，能，拿走吗？老铁。是买那个，我我看了三四千四五千买个立立体的，嗯、不是你买那个移移动空调行，移动空调有有声音，因为你租房子的话，最后走的时候他不让你拿走。 你拿走一扒给人房子八个洞，空调装个洞咋的了？不知道，到时候再说吧。到明天再说吧。没有空调，买风扇吹也行。好。咱家我跟你说。嗯，吃了苦享乐福，我家吃苦吃一辈子了。 我爸要不我爸我妈在北京三环买房子了，很多老铁不服气呀、啊，你爹你妈穿的跟个乞丐似的，为什么你长得跟个傻子似的？你为什么你们家能买房？一辈子吃苦，老铁不舍得吃，不舍得穿，用的护肤品你用的是什么海迷之家，对不对？几万块钱的护肤品，我妈用的啥？我妈用的大宝，十块。我你用的那个洗发，就什么什么沙宣的，什么 VS 的洗洗发膏，一瓶大几十。我妈用的啥？我妈用的蜂花，十块钱，省的老铁可省了。 老两口过日子可节省了、啊，营养多大呀？我二十一，我二十一。妈，金针菇再上点呗。咱家这个金针菇，二代金针菇的嫩苗，吃起来特别好吃。金针菇含有的赖氨基酸比较多，维 B 一 B 二，就是挺营养、挺健康的。一般超市你在那个超市买这金针菇，一小把五六块、七八块，一袋两百克，来两袋，四百；三袋六百；四袋八百；五袋。 五袋金针菇一千克两斤，来，今天凡是直播间下单的，我再给他们送一袋。来，今天直播间、嗯、六袋十九块九，<二>上车了吗？上好了，老铁们，右下角小黄车，<二>香辣金针菇，选金针菇的二代它是二类金针菇的嫩苗，吃起来比一类的更好吃。咱家这个金针菇它秘制辣椒油，你想有的这个金针菇它都掉色了，咱家这个金针菇是不掉色的，它是秘制辣椒油，一袋两百克，四袋六袋。 六袋金针菇，一千两百克，姐妹们，两斤四两，姐妹们。我以前卖的是小包金针菇，这种小包金针菇它是个嫩苗吧？我说实话，太嫩了。咱家这个是二类金针菇，二类吃金针菇吃起来比一类的更瓷实。十九块九毛钱，六包三块钱一包，给力，给力！拍吧，姐妹们啊！上次就买了，你再买一单，老铁，这金针菇不,不,、啊、不踩雷，不掉坑啊！不踩雷，不掉坑，姐妹们啊！一袋的话是两百克啊，你要掂量掂量，老铁，大袋的金针菇两百克六包啊。 选用金针菇的二类嫩苗，不用你配这个配那个，就直接给它放点黄瓜丝、胡萝卜丝，哎，你就直接这么一拌就行了，嘎嘎好吃。拍吧，姐妹们啊！面包八号小吃，你拍就行。来，再给我加二十单。二十单加好了。 十九块九毛钱，姐妹们已经拍了。姐妹们，咱们直播间拍了打拍了，加急打加急。香辣金针菇，选用金针菇的二类嫩苗，一袋两百克。咱家这个金针菇没有添加香精色素防腐剂。这个是我以前卖的小金针菇，它都掉色了。咱家这个金针菇越吃越好吃，香味十足。选用金针菇的二类嫩苗，今天直播保质期一年，一袋两百克，来两袋。 四百三袋，六百四袋，八百五袋，一千五袋一千克两斤，老铁十九块九两斤，四<对>块钱一袋。我今天直播间我再给你加一袋三块钱一包，十九块九毛钱到手是二斤四两，给力<你>！嗯，能拍去拍吧啊，拍了加急，好嘞。给你们家小孩子把那个呃油炸油炸食品换成这个金针菇吃，嗯，真的特别好吃啊。 这个骨都脱骨了，吃个肉啊解个腻啊，这是小嫩苗，喝个粥啊都行啊。昨天问了好几回，今天是买上了，谢谢小赵。我这猪蹄儿把猪的骨那个猪蹄儿骨头那骨髓都没动，前前世今生的骨髓都给它吸出来了。妈，我想带你去吃那个什么自助，你知道吧？海鲜自助，嗯、吃那个生生的那种什么日式的，嗯，吃不了。北京有。 外地也有，是生的，吃了你让我拉肚子，不会的，吃不了。我昨天好像看到，好像一个叫什么小赵儿的要金针菇来着。妈，我今天都没打算卖金针菇了。回家了，我让他把这给我摘下来。别摘了，我给你换个新的。不换，换个新的嘛。我我那天我放了手。 我换点洗涤灵，我我身上是疼的，我我都没下夜。你要回家去金店，我只能给你换个新的，我不会说让他给你摘下来，我我让他给你摘下来，哄你又戴个新的。我,不我可不戴这个。戴吧，女儿的一番心意，有的时候都是说气话。我不是给我妈买了个金镯子吗？我妈不想戴了，觉得挺累赘的。其实说实话，有的时候说话难听都是气话，还是希望父母能够好好的。我挣了钱是吧？我父母能享我的福。嗯。 我记得有个油就叫福苓门，就福临门。嗯，福临门还福门。妈下了吧，金针菇都拍了吗？嗯，他们都拍了。都拍了是吧、嗯？妈给我煮点热的，先兑一下。<他>我自己下。我你,下你看我多瘦，我跟个小瘦狼似的，老瘦了我，骨瘦如柴，瘦上加瘦。 今天吃啥了？你怎么跑这了？吃你爸做的饭，哎，说实话，我爸对我自己下了。我爸做的饭还没有你做的好吃。啊，对，你就让人做就行。就是咱懒得做，咱要会，咱要是会做的话，咱做的饭绝对比他好吃。因为咱都是现成的知足吧，吃现成的知足吧，老铁。 我可知足了，给我烧水烫馒头我都愿意。嗯，不容易，都是夸的。在在卫生间呢，估计没听到，听没听到？有人说好话听不到，坏话听了点。我去，真的老铁，你说别人坏话，啊、真的你怎么偷摸说他都能听到，嗯、你夸人家他一句他都听不到。 这个是怪不怪？而且你你你干活，你干累了，就是有的很多老铁，嗯，咱们直播间有没有就刚下班的同志们？我跟你们讲，你们在一上了一天班，是不是有这么个气？就比如说你在饭店打工，或者是在商场里，你站了一天了，你干了一天活了，老板一眼都没看到你，你他妈快下班了，坐那看了会儿手机，刷了会儿快手，一眼就看到你了，然后就告诉你，哟、嗯，今天干啥了？啥也没干吧？光玩手机了吧？真冤枉。 我以前在麦当劳工作的时候，我操，我又是给人家捡捡捡盒子，捡这捡那，一眼都没看到我，我他妈累的我搁那吸坐一坐，喘了口气儿，哎，那领导就看到我了，哎，你别搁这坐着了，来过来过来,过来，给你安排个活，真的是，哎呦我操，给你啥？这我跟你说，就就我这，我不适合给人打工啊，这家伙给我委屈了，哼，就看看你家有打工的人吗？ 啊，老铁，我爹我妈做生意从来不给别人打工，我也是不行，我跟别人打工打不了，打不了，就我这脾气，我白羊座。金针菇有链接吗？金针菇都拍了吗？香辣金针菇，选个金针菇的嫩苗。妈，金针菇又下了，下了，不是说挂车吗？来，再给我上点。 再给我上点，一袋两百克香辣金针菇，选用二类金针菇的嫩苗，里边还有类氨基酸，还有维 B 一 B 二。金针菇非常好吃，还健康，比咸菜疙瘩要好吃。咱家这个金针菇，它不是这种这种金针菇都褪色了，这金针菇是秘制辣椒油炸的，一袋两百克，两袋四百，400, 三袋六百，600, 三袋六百克，老铁，四袋 <1, S 1> 五袋一千，五袋一千克，一千克两斤，老铁，你买两斤金针菇，你买两斤生的金针菇要多少钱？来直播间改价十九块九，十九块九上车吗？上好了 五轮十九块九毛钱，今天直播间来，你听好了，我再给你送一包，到手六包，给力<你>！六袋金针菇，金针菇的二类内名，吃起来嘎吱嘎吱的，这个金针菇特别好吃，没有添加剂、香精、色素、防腐剂。你像这个金针菇是我之前买的，小的金针菇，它这个是里边这个辣椒啊，它都给你拿红色的色素给你们上的。咱家这个金针菇都是自己家秘制辣椒油，二十九块九，不要十九块九，十九块九毛钱，今天直播间到手给你们发六包，给力<你>！我拍了三单，呃，一样的是，是老铁一样，真讨厌。 你像老板想什么呀？老板想的是拿最少的钱，哎，他雇他他能拿三千块钱的工资，能雇到一个月一万块钱的活员工是怎么想的呢？我能干三千块钱的活我一个月能拿一万块钱，是不吗？对，不好，老铁，真的，你也不好招员工，员工也不好找工作，就是这样的。<对>来吧，姐妹们，十九块九毛钱，香辣金针菇，选用金针菇的嫩苗，一袋是两百克，一袋两百克四两。 两袋四百克，三袋六百克，对不对？对今天在我直播间，我给你发几袋，买三包送三包，行不行？行到手六包，六包金针菇三块钱一包，姐妹们啊，你们能拍的去拍一单。夏天到了，得吃个小凉菜，当个开胃小咸菜。二类金针菇，那边姐妹们，这个金针菇比我之前卖的那个金针菇还要好吃，稀酥嘎嘣脆，叶姐妹们你们自己看，你们自己看啊。这个辣椒油是我们家自己家秘制辣椒油炸的，特别香，十九块九毛钱六三包，我给你发六包，三块钱一包。 你别去哦，三块钱一包。你以前卖那个怎么才一块？我我以前那个小，我这个是两百克的。我这两百克的，我这个我以前那是九十克的，对吧？对，九十克的是大概是一千一千，就是多少九百克，他给十包九百克。<对>我这个是两百克的，我给你们发六包，一千两百克，二斤四两。哎呀，卡着卡着，哎。 什么时候发货呀？早下单早发货，四十八小时之内发货，老铁啊，发货也挺快的。哎、啊，其实我妈也是，咱们以前招工人的时候，我们家工人一睡觉，我妈，你看他谁又又在睡觉呢，是吧，妈？没有、哎，咱家对工人不苛刻。嗯。 你就看就行，啥时候对公人苛刻？苛刻他走工人走了，他能再回来吗？对，我家有个员工走了三四次，走了回来，嗯、走了回来。为啥经常走了回来？跑一圈感觉还是再好，他又来了。嗯，这边把他当成人看，这是嫩苗老铁啊，二类嫩苗。什么时候发货呀？呃，四十八小时之内发货，发货快老铁。 这个是选用二类金针菇的嫩苗，吃起来嘎吱嘎吱的，不苦。老铁，这个金针菇不苦也不咸，它是那种香辣的。老铁，这个也它是拿秘制辣椒油做的，我什么料都没加，你就放点胡萝卜丝、黄瓜丝、香菜丝，放点金针菇一拌，嘎嘎好吃。配着肉吃解腻，解腻。 高铁在宿舍，在办公室里吃都行。我想买个奔驰商务，让我妈开着我到处玩儿。啊，买吧。我不会开车，学吧。嗯，我拉你去买，我掏钱，你你看。这个点了还在吃呢，真的。 再待会儿卖个奶酪包，今天也就下下下下播了，结束、嗯、了。结束啥呀？一天就就照你莹莹这个速度，你别说奔驰商务了，你买个五菱五菱 mini 就都难。嗯、还奔驰商务呢。 真能吃、啊，嗯呐、啊，那必须得吃，把这猪蹄吃了，猪蹄第二天就不新鲜了，把这猪蹄淋点这个料汁，把金针菇下了吧，嗯，还有二十单库存，还有二十单库存，一百单了，我今天看那个，呃。 那个嫂子嫂子，知道吧？还有那个绿豆糕，太厉害了，她嘴可真能说。我觉得那种女人好有魅力。嗯，面是四十八，老铁。我也特别喜欢听她唠，你知道吧？ 今天搁那做直播，人家人家也会。你谈过对象吗？妈，你给我看看，问我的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你想干啥？你想干啥？咋的了？想干啥？说。敌人在暗处，我们在明处，老铁。 说你想干啥？想跟我在一起？别开玩笑，人家是女孩子，人家只是八卦一下，问一问。哇塞，这一大波！我这金针菇，妈妈这也太优秀了！八卦的心人之间，人间有之嘛。谁说吃播不能怀孕？吃播不能生孩子？ 大主播照样是生孩子、怀孕、结婚、有二胎、二胎都有，三胎也有，多的是。老铁们没给点关注，妈今天涨了多少粉丝？ 四零点五，5, 你多少？又一千，一天涨一千呗。嗯、昨天零四，今天零五。啊？真厉害，一天一千。一天一千厉害吗？啊？你、嗯、谢谢妈妈。要放多少水？不知道谁放的。来了没咋，没咋，没咋。没咋。没啥，没啥。 金针菇上点，卖金针菇还有吗？没了，再上点呗，人刚进来没拍。上不了了。嗯。上不了了。嗯，上点呗。香辣<是>金针菇，选用金针菇的二代嫩苗，这个是我升级了的，因为我以前卖金针菇卖的可火了，也有很多人喜欢吃。因为加热金针菇，这个金针菇是没有香精、色素、防腐剂的，对不对？嗯。一袋两百克，一袋是四两，来两包。 你看一下咱这个金针菇，来三包、四包、<对>五包，一千克两斤。<对>来，今天直播间能付款成功的加二十单，十九块九毛钱再送你们一包，到手六包，六包金针菇一千两百克，二斤四两。来上上二十单，二十单上好了。右下角小黄车拼手速，姐妹们，十九块九毛钱，姐妹们啊，六包的话三块钱一包。 保质期一年，二类金针菇的嫩苗，金针菇含有十八种类氨基酸，还有维 B 一 B 二。这个金针菇它是高蛋白低脂肪的，这个要比咸菜要好吃，不是很咸，它是很辣，香辣金针菇。老铁们啊，它不是那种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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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咸的那种金针菇，不好吃的那种金针菇，它这个金针菇是那种香辣香辣的。六包姐妹们啊，一包的话几块钱嘛？那再给我拿瓶饮料，三块钱。 三块钱一包，金针菇特别好吃。是的，老铁都有收到货的了，非常好吃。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，这个皮皮上的毛毛太多了哦。看一下这个金针菇，金针菇好吃吗？好吃。 别说嘎嘣脆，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。 为啥我,我直播间没人打字了？睡觉了，十二点多了不是的，我能感觉到出来。你看别。人。